一款游戏剧情的完结到底意味着什么？最近《东莞三》6年剧情完结的消息在游戏圈里引起了不小的轰动，一向喜欢发刀子的编剧这次却给了玩家们一个完美结局，女儿 Kiana 也终于能够独当一面。当一个故事要结束的时候，我们总会想起然而在怀念不舍之余，玩家们也发出了这样一个疑问，后续的崩坏三将会怎样？甚至还有一些不明所以的吃瓜粉丝还私信问我，刚想玩崩坏三怎么就官服了。其实第一章剧情的结束并不代表崩坏三的终点，更不可能是官服。早在去年新年茶话会上，策划就曾透露过一些关于完结后的新剧情走向，在下一个版本的那个故事它更接近于一个我们第一部的后日谈。在第一部当中错过了一些充分表现自己空间的机会，这样的角色他们其实会经历一段新的冒险。从这段话我们不难猜测，之后的崩坏三可能会有一个新的女儿主线。崩坏三中比较有人气的角色会拥有更加独立的故事，像是后崩双子阿秋，我就非常期待。总而言之，属于崩坏三的剧情绝对不会就此结束，后续少女们的故事也肯定会更加精彩，大家一起期待吧。始源是一种结束，终焉也是一种开始。